你放心吧，我会小心工作的，我不会越界的。越界？飘飘，你说话怎么这么奇奇怪怪的呀？我不是说你上门美发这事儿不对，你得挑好了人呐。你挑我，你这什么地儿啊？我跟你说，我们这次是一个秘密的房地产考察，我们要做一大项目，所以我们看看墙啊，看看地什么的，知道吗？但是我们发现，这是一传销窝点，全是坏人。你在这非常危险，你赶紧走，赶紧走。胖哥，虽然我不知道什么原因你一直瞒着我，但是我知道你做的这一切都是为我好。你都知道了。你知道什么了呀？哎呀，你知道什么呀？我不想再通过短信去猜什么。给飘飘发信息。不管是什么原因，你要是告诉我，都没关系的，我承受得住。下一批货很快到位，大鹏鸟在老地方。哦，你等一下啊。啊。你到底是谁？这不是你该管的，我们之前已经约法三章过，你想从我这儿拿货，就不能接其他私货。你已经破坏过一次规矩了，这是第2次，不会再有下一次了。哎呀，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我有事先走。飘飘，我跟你说，这儿真的不安全，你相信我，不能在这儿待了，明白吗？明不明白？我来这儿做古董生意。我知道薛老板跟你有过节，我们不好走得太近。我真有事，我先走了啊。不是，哎，飘，你别动，这快点，别推门。我起啊。怎么回事啊？飘飘跑到薛武这儿干活来了。我刚才听到一点，具体什么情况？之前飘飘跟我说，给小梅治病需要1只骨髓，得50万。他就着急了，就找薛武来了。我跟他说了，我说别着急，缓一缓。你说他怎么相信这个王八蛋？行，你先别着急，这个麻烦了。不是，他现在你说他这么重的病，对吧？他没那么多钱，所以他现在有病乱投医啊。那他不相信我，他相信这王八蛋。你说这，好的，我跟你说啊，现在他既然已经怀疑你了，你就最好别瞒他了。你越瞒他越坏事。我知道，我胖爷还不懂这个理，可是现在飘飘受不了任何的打击了。五鬼搬运，那对狮子我看了，特别好，真的。你这手艺行内非常缺，你们家传的手艺确实不错。这都是一辈辈传下来的手艺，不敢丢。如果你肯踏踏实实跟我干，不缺活不缺钱，肯踏踏实实的吗？谢谢薛老板，我一定踏踏实实干。
那我问你，跟吴邪怎么认识的？吴邪，我不认识他。啊，我认识他身边那个人，王胖子，他是我小学同学。他喜欢你。你今天也看到，他们来我这儿一定有目的，我想让你帮我查出来。薛老板，你别着急拒绝我，你来我这儿不也有目的吗？不是想给你女儿治病吗？我可以帮你啊。是我女儿那个病特效药，怎么也需要180万。只要你能帮我查出吴邪来的目的，这事儿我可以帮你。如果你拒绝我，那我只能让你滚蛋了。有什么能比给女儿看病更重要的呀？啊？你好好想想，啊！你说这个，你说这人这状态啊，就想象不出来。你说当时发生什么事了？这是要出来还是要进去？你看，这写着，身体卡在墙里，姿势呈逃生状，屁股先进去的，着了火似的逃跑啊！不过疑点太多。你说这跟你三叔有什么关系？谁啊？胖哥。啊？哎，没吃晚饭的吧？飘飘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正好多做了点儿，带过来给你们吃。在这吃吗？哎，这太乱了，我收拾一下，我收拾一下。这儿好。这儿，哎呦，你也不说一声，这乱七八糟的。你说你怎么这么好啊你？还给你带了感康。上次我生病，你带给我吃，吃了感冒就好了。最近这天气也不好，容易感冒。你们最近又忙，肯定没法照顾自己，给你带过来。你看飘飘，你看嫂子，你说的太对了啊！这个胖爷就是太糙啊，平时就不照顾自己。那嫂子来了多好啊，是吧？有人管你了，是不是？那一起吃点吧。啊，一起，你不是吃过了吗？我吃过了。你这撑的，这我撑。嫂，我刚吃多了，我现在特别没撑。你是不是得出去？对，我本来我打算就出去溜溜弯，你陪嫂子多吃点啊。哎，行，你放心吧。那我出去溜溜弯。那不是嫂子是什么呀？哎，我手机没拿，帮我拿。怎么那么多事儿？还有什么没拿？钥匙、钱包带不带？不用。走了，嫂子，慢慢吃啊。啊，真吃过了啊。吃过了，吃多了，慢慢溜啊，别着急啊。赶紧吃吧。哎，吃饭。有什么好吃的呀？水泥怎么这么硬啊？这敲不动活没法干。就是，这墙真奇怪，也不知道它这是什么水泥搅的。哎，收工吧，找点工具，明儿再来啊！行，对，收工吧。李家乐，你没事吧？我进来了啊。怎么把手烫着了？没事吧？
哎，我说，你们是不是耍我呢？耍你干什么呀？吴邪，现在11仓情况非常紧急，你得赶紧抓住凶手，别到处闲逛，跟个没事人似的。啊，你说的有道理，不能任性。哎，我一直想问你一个问题啊。你说丁主管这么对你，而且甚至想把你给杀了，你为什么还这么帮他呀？啊？他是不是对你有恩呀？我不知道你想过一个问题没有啊？为什么丁主管最后舍弃了跟他那么多年的黑帮，而把你留在身边？他为什么呀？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我就是想说，我作为一个旁观者，我看到的，丁主管为什么要把你留在身边？他就是觉得你单纯，说白了啊，就是觉得你蠢。他就是觉得你蠢，所以把你带在他身边，觉得你一定会对他言听计从。我说这也没别的意思啊，我就是想提醒你一下，之后丁主管不管让你做什么，他有什么计划，他一定都会跟你说，林家乐，我给你留了一条后路，但到那个时候你一定要想清楚了，这条后路是什么呀？是条生路，还是一条死路？你能不能别一直往我这儿扇呀？啊，呛死我了！你自己慢慢熬吧。走了。干了呀？不是，哎，别，别！哎呀，怎么都是那么随意的人呢？啊，来吃。哎呀，这是你自个儿炒的吗？真好吃。胖哥。白天我是怕人说闲话。明白。我来。你可别喝多了啊！我这都有点晕了，我感觉。刚喝就晕了。这都一瓶都快喝没了。那别干了，再一小口。你慢点啊。又要干。我习惯。习惯了啊。你们这次是来收货吗？田真他不是刚升官吗？新官上任3把火，他得活动活动啊！哎呀，我再加个菜。哎呦，这进去了！哎呦，嘿，你老提他，他是什么样的人啊？吴邪，你听这名字能是一般人吗？他就是一传奇。但是要说到吴邪，就不能不提铁三角。那真是江湖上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想当年，这仨哥们儿大闹新月饭店，以3顶100，打的是片甲不留。薛武，他知道铁三角有多厉害，所以他就想超越铁三角。可铁三角是那么容易能超越的吗？噔噔噔噔，摸金校尉王胖子，我也是铁三角之一。彪彪，也许你听薛武都说过些什么，但我必须得亲自跟你说，我为什么没告诉你我有这身份？第一，我是怕你不相信，第二，我真是怕我们这个背景给你带来没必要的麻烦。但是，飘飘，
一定要相信我。这薛武，他不是好人，他是不知道干了多少伤天害理的事儿。你看给他嘚瑟的，那不是正经人，干的也不是正经买卖。我们普通人不能跟他为伍，你一定会受到他伤害的。你会有贵人相助的，飘飘，你相信我。我们必须得一步一个脚印儿的过着我们的生活，好吗？你答应我啊！你相信我。来，还能喝吗？能喝。好。你是不是担心小梅的事？小梅的病，急着用钱。明白，我都明白。骨髓移植是大事儿，我肯定会把你这事儿放心上，我一定帮你搞定这钱的问题，我会让你看到，我胖爷对飘飘真是100个好，珍爱生命，远离血污，你答应我行吗？行不行啊？飘飘，飘飘，我这，三叔，你到底在哪儿呢？这里到底有什么呀？线索还是太少了，小白随时都有可能有危险。你能不能给我点提示啊？再这么查下去，我就真的来不及了。我去，这也可以。
我知道韩林仓的秘密了。天真，天真，胖子，哎，冒这儿了。没打扰你的唇角一刻吗？我没的我。我跟你说，要不要真是替学武再打探咱们消息呢？哎呀，这有点碰到难处了。仇人，哎呀，你什么情况？啊？这个地方有问题，这是个假的韩林仓。假的？假的。我刚才检查过了，这里所有的墙壁都是用的速干水泥。这种水泥一般用于强线、救灾或者紧急工程，因为可以进行快速的建筑浇筑。这里使用的速干水泥已经有些年头了，当年用这种水泥建造这个韩林仓，成本应该很高，应该是以前11仓的人用来隐藏真正的韩林仓而建造的。这是假的，假的。那真的在哪儿呢？地下。我刚才出来的时候，天上突然打雷，仓库地面发出奇怪的震动声音。一般这种情况是雷声和地下空腔产生共鸣才会有的现象。我想，真正的韩林仓应该就在这下面。这是什么逻辑呀？为什么要在真的仓库上面再盖个一模一样的呀？发生火灾的那个是做了真仓库的替罪羊了。底下这个仓库里应该有特别贵重的货物。新中国成立前，那种战乱环境，很可能遇到突发情况就来不及转移了。啊，然后呢？只好把真的韩林仓隐藏在地下，以此来保证这些贵重货物的绝对安全。我设想啊，整个事情是这样的：这些被卡在墙里的尸体，都曾是11仓的仓员，他们参与建造假的韩林仓，但是在建造的过程中，有仓员觊觎真的韩林仓里的财物，所以起了贪念，所以他们背叛了11仓，杀死了保护货物的5个仓员，把他们埋入墙壁，用速干水泥隐藏了起来，然后进入真的韩林仓，偷走了货物。事成之后，他们诬陷那5个失踪的仓员，说是他们偷窃了货。本来这一切都应该是神不知鬼不觉的，可是他们没想到，一场大火把墙壁烧塌，尸体露了出来，变成了一桩无法理解的五鬼搬运事件。虽然是新中国成立前的事情了，但回头我们还是应该把这些线索向公安机关报备一下，也算是尽一下公民的义务。有觉悟啊，天真，你分析的这过程还真挺迷人的。这种逻辑推理其实并不难，以丁主管的智商，按理不可能查不出来的。之所以没有解决，很可能是丁主管故意不透露真相，而是他们利用了这个韩林仓的外层，做了一些不可告人的事儿。所以小白才会说，外层的这个案子是扳倒丁主管的关键。我们得赶紧找到韩林仓的入口，下去看看情况再说。就现在吧，趁着天黑。不行，我刚才发现这里晚上有人巡逻，很可能就是薛虎的手下。如果我们自己在这儿下溜达，被他们发现了，一定会打草惊蛇的。那薛虎肯定会盯上我们，我们就很难很快的找到这个入口。所以，我有一个主意。哎呀，我喝多了。你说你怎么也喝多了？我还想跟你说说心里话呢。你知道我们这次来是干什么来了？我告诉你啊，薛武这帮王八蛋，老欺负我们，就是来报仇来的。我跟你说，薛武
薛老板，他们来这儿就是为了报仇的。这胖子这么喜欢你，你就这么背叛他？我只想赚钱给我女儿治病。薛老板，你要我办的事儿我已经完成了，你看你答应我的。我觉得你这种小伎俩，他俩要是不知道，那也真是见了鬼了。这应该是他们故意给你的，想让我认为他们过来就是单纯的报复，但他们做的事儿显然跟报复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所以这个钱我不能给你，你得继续帮我。可是我女儿的病，她很重了，她等不了了。所以你得抓紧呐。11仓收货来，好货入库，仓库被打8折，还免费接近车你们。哎，好货我不收啊！哎，让！哎，慢点！哎，别急啊！11仓收货了啊！让！拿过来！好，对。收货来，有好货的拿出来吧！回来，我看看，一会儿回来啊，我看看啊。沿着左边这条路往左，再走。停，先别动。还有什么要不要？不行。接着走。都不着急啊，都别着急。好，哎，小子，好，对，别等，一会儿回来啊，让一不用，拿着，是好货吗？往里放。好的，往右走。好货坏货一打眼的。沿着右边这条路。我看看，这边看看，我看这边的，我看这边，来跑抬一下，来，我看啊，这边，别动。行。好，还有这帮什么要不要？全部，一打眼的看出来了啊！来，我看啊，这边，这个棒子，哎，还有这帮什么要不要？哎呦我去！嘿，遥感车这探测结果如何呀？哎呀，累死胖友了！哎，这人都疯了吧？甩好几圈都甩不掉啊！这当明星也就不过如此了吧？啊，让粉丝围着，怎么样啊？没让胖爷我白忙活吧？我找到路。我再说一遍啊，这个堂口姓薛，我干这行时间不长，40年，没有哪个孙子敢在我面前吆五喝六的。这么容易就找着了啊？那不容易吧？哎，我都有点不敢相信，哪儿啊？是吧？就这儿啊？你说是？就这儿啊？这能有？我怎么不信啊？我找着能不信吗？弄开看看！哎，别，大白天的别影响别人啊！影响别人干什么呀？看你能拖多长时间呀？你说能拖多长时间，我就能拖多长时间啊？30分钟。30分钟太长了吧？30分钟还长啊？29分钟，29分半，29分45秒，行不行？成交！兄弟们加把劲儿吧！自己动手干呐！这就是大生产呐！兄弟们，再加把劲儿吧，亲弟！兄弟们，再加把劲儿吧！要干嘛呀？给我弄他！我
本账本，我已经传真一份到税务局了。现在取下电话线还来得及啊！快去部里把传真给我拦下来！嘛呢？怎么走了？再玩会儿啊？嘿，还准备半天了，就这智商？包子，怎么都这么容易呀？走，下来看看。哎，天真，果然这下面才是真的翰林仓啊！这回可来对了。哎呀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哎呀，胖子，啊，哎，有电呢，这还能用吗？这样看看。都生锈了。试试不就知道了吗？哎，亮了嘿！嚯，这么多宝贝呢啊！哎呦，好像有贼来过啊！我跟你说，来的不一定是贼。你看，这么多贵重的东西都没有被拿走，说明来的人一定是来找特定的物品。这贼不识货吧？啊！哎，你干嘛呢？这都是好东西啊！你这坏毛病什么时候能改啊？不是啊，哎，我不是，你也不嫌沉你。行，反正早晚都是咱们的啊，先搁着。哎，这么呛啊！刺鼻了。尸臭味，小心点啊！小心点，别中了毒啊！什么东西啊？哎！干什么？你吓我一跳。什么呀？像是尸体。尸体。好像已经死了很久了。这个味道就是从他身上发出来的。太像！你说这么个破地方，会有什么证据搬到定住馆啊？走，先进去再说。走。哎，卡住了！哎，这。哎呦，好家伙，这么多大蚕蛹啊！这都烤了得多补啊！丁主管的后厨房啊！你别扯了，行不行？看来丁主管早就已经破解真假翰林仓的骗局了。他故意不上报，就是因为可以利用这里获取更多的利益。什么利益啊？难道是腐烂的动物尸体啊？事出反常，必有妖。捉妖。一具尸体，2具，3具，4具，5具，6具，7具。我动了！别怕，别怕。是不是要变护体了呀？啊？走，我看看。小心点。
形状像是个人，这血友不会是贩卖人口的吧？不可能！来，弄开，万一还活着，咱给把人救出来。慢点。我操！受不了！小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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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啊，快出来，快！哎，这是11仓的小白吗？他怎么在这儿啊？这小白是机器人啊！谁啊？我看看你啊，谁啊？胖子，谁啊？出来！明人不做暗事啊！谁啊？我……哦，小白，喂，嗨，很惊讶吧？你是谁？没有时间问那么多了，他马上就要死了。刚才他被注射的是蓖麻毒素，毒发到死亡只有4分钟时间。你看他的眼白是不是已经出现了大量的血丝？你想干什么？你先看你正前方5米处，有没有看到一个箱子？解药就在前方的箱子里，你现在马上就到那个箱子边上去。放心，我要杀你，你早就死了。我只是要问你几个问题，让你过去是为了离解药近一些，等一下好救人。别急，我没在耍你。你现在可以回答问题了。你在查路程的时候，曾经获得一组数字，这组数字属于我。告诉我这组数字，如果我满意了，就会打开箱子。箱子里有一把受用发射器，里面的麻醉弹头已经被我换成了解药，可以救白浩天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还记得当初你是怎么对待杜明秋的吗？他之所以相信你，是因为他知道你没有什么好损失的，所以你真的会杀了他。我也一样。你现在只能相信我。时间不多了，想清楚再回答我。那组数字，我知道其中2个。2019-1128。恭喜你，吴邪，你的选择是正确的。你要干什么？不好意思，你碰到机关了。不过这个距离一样可以打住它。加油！喧哗世界的外面，飞扬沙满天，谁在路的终点等我？寻找呼唤的声线，
一路上陌生的语言，往事埋下纪念，蓦然出现，牵绊着扶着我，顷刻大雨滂沱，那些曾存在的，藏在深海错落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，消失在世界以前最后的呐喊。当风吹来，我会回来。是谁说天真有错？夜空里星辰无限，静谧而耀眼。谁在同个地点仰望？惊雷回荡在荒原，重复着昨日的画面。临别一句誓言，变成失恋。回忆起伏荡落，像灿烂的花火，对未解的探索，依然那么炽热。